这个102题，它主要就是说，问你，假设它给你一个是 XML 的档案哦，那你有没有办法把它转换成 CSV？OK，哈，所以将来假设如果遇到这种状况的话，考你，你有没有办法完成这个问题？那当然呢，这个资料哦，除了从证照考试里面呢，你也可以自己 Google，就是查一下那个开放资料。那查询的话，你可以在这边输入那个台北市的公共自行车。或者打那个 U Bike 应该也可以找得到了哈、哦。除了说新北，其实台北也有嘛，各地都有。这个资料的话，我刚刚看了一下，它原来提供的是 XML 格式，可是它现在好像全部都变成 CSV 了，也不晓得是不是因为承办人换还是怎么样，不然资料怎么突然又改了一个格式？不过倒也还好啦，比如说这边的话，你找这边就有一个什么，新北市公共自行租赁系统 U Bike 有没有？然后他点进去的话，这边目前是提供，他栏位是这么多啦，从什么 SNO，好像跟那个题目蛮像的。其实它主要是要取前三个栏位，然后这边的话其实还有别的相关栏位，它提供的是 CSV，当然你可以把它下载下来，你可以看到目前的最新的即时的一些相关的讯息。所以这些东西哈，如果假设啦，你自己有写 app，或者是你有一个 server，你要想要同步的话，你也可以直接取它的资料，然后就可以在手机上显示出来，也就量身定做。因为我不知道有没有那 UBI 好像没有那么方便，就是说它随着你的经纬度而告诉你附近的那个停车状况，就是说有些地方你可能骑到那边刚好满了，没地方放，或者是你要到那边租，结果没有车。那有没有办法随时？因为你现在 UBI 的那个 App 其实也做得不错啦，可是好像还是会有一些不方便，用起来还是不够贴心啦。还有就是说，如果那边没有车，那你要在哪边找是最近的？你还要自己在 Google，你还在那个地图上面再看一下，然后才会知道说哪个地方比较近，好像没有那种自动去提供给你相关讯息的清单，那。接下来第一个可以找得到那个。第二个的话呢，如果它只有提供 CSV，不过我觉得它这边好像还蛮方便，是说如果没有 CSV 你点开来详细资料里面它其实底下也有 XML，也就是说它有提供好像等于线上自动帮你把 CSV 转成 XML 这个服务了，所以如果假设你也要拿的是这个资料了，你把它点下去，然后它就下载了。那这个 XML 就在这边出现了。那 XML 用什么编辑器开最好？其实我跟各位讲，我试了一些啦。你如果用编辑用记事本开的话，打开它会长这样，黑白的。看到你可能会想要马上把它关掉。可恶，因为这个比 JSON 更可怕。所以呢，我是建议啦，有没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像我自己的习惯类似像 JSON Editor，其实不用。我的习惯是直接把它拖拉到浏览器上，放开，因为浏览器本身就有个 editor，它会自动怎么样，帮你把那个有点类似把 XML 格式化了，有没有？所以其实啊，如果 XML 的话有一招，这个也是我试了很多方法，发现这一招最简单，因为你完全不用装任何程式，然后呢也可以马上有格式化的结果。其实像这些格式啊，最重要的是你了解它的结构就好了。因为你说真的，它给你东西就是全部串在一起，那谁看了谁看谁都觉得哇，好可怕。那其实它 XML 其实它的结构很单纯，它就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棵树，那个树的话呢就分支、分支、分支这样子。那分支里面呢就有很多栏位，栏位里面可以放很多资料，大概就这样而已。所以基本上的话会分成三层，三代同堂的感觉。最上面一层就是爷爷，那在 XML 里面把它当成 root 就根了。所以你把这个爷爷那一辈抓到之后，再去解析他下一阶，他爸爸，然后他的小孩，那这样的话里面资料呢就全部 get 回来了，大概这样的原理原则了。所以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三代同堂的一个 tree 一棵树那里面的话，爷爷在这里它这边叫什么？叫什么？叫 table 有没有？所以呢，他的爷爷叫 table。
然后呢，再下一切的话就是爸爸，欸，所以你可以把它展开来，它这个地方可以让你做收跟折，哈，有没有？然后下一切就是他的爸爸，爸爸的话就是路这个路有没有？欸，然后呢，再小孩，那总共有几个小孩呢？这么多小孩，一二，欸，14个小孩有没有？他，啊，前面他的名称叫什么？其实他可以自己取啦，不过他名称好像叫 Colin， 所以可想而知哈，Colin 的话就蓝，也就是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有14个蓝位，然后 ROW 就列，所以呢一列里面有14个蓝位啊。你会发现哦 ，XML 其实呢，它前面其实 XML 其实跟 HTML 是有关系的，那个 X 是 extend 啊，意思就是说呢，它是延伸 HTML 的标签的概念，所以它的概念一定是前面一定是小于符号，然后呢尾巴一定会有大于符号，有没有一串的哦？所以它的关系一定有头一定会有尾啊，有没有？一个小于一个大于，然后呢它会有个头，然后会有个尾巴，尾巴在哪里？尾巴一定是一个斜线，有没有 table？ 这样就一对啦。然后row的话一定也是一样，有一个头有个尾，有没有？小于大于，然后尾巴在这里，那这个就表示说它的头尾在这个，然后里面的栏也是一样，有一个头有个尾，中间的话呢就是它的资料。那其实我们要的资料啊，基本上就是在中间，所以呢它有个属性叫点 test， 点 test 就是把里面资料抓回来。 OK 齁，哦，诶，那我要怎么解析呢？所以第一个哦，你可以先把这个抓下来，然后放哪里呢？这个我想你可以先拿这个练习了，因为它这个名称齁，哦，蛮长一串的，干脆改一个名称好了，改短一点，改叫 read 102好了，我们就拿这个来练习好了， read 102，或者你拿我网络上那个也可以的哈。然后呢，看要不要放一个位置，哦，放在根目录底下。如果你不放根目录，你用绝对位置。接下来的话哈，哦，你就干脆拿那个我们，哎，那个考试的那个解答给102这边当范本好了。那其实程式不多，哦，就这一串 ，Ctrl C。在特别是哦，是在那个解答哈，哦，那个 Python 3哈，哦，不是云端白板哦 ，Python 3截取分析证照的试题解答程式码，好，哦，你把它打开。打开的话呢，请你找到第几页，第6页的地方，就这一段解法这里哈，哦，你把这一串拿过来好了 ，Ctrl C 当一个范本，好，哦，然后把它放在哪里？放开一个新的模组，然后把它贴上，好吧，拿这个来做好了哈。那改哪些地方啊？跟各位讲啊，这个其实将来如果你要，拿来当成那个 XML 读取的那个范本都可以啦。哦，那跟各位说一下哈，这里面呢增加了哪些东西？首先的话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它其实 import 了哈，有一个模组。哎，其实 CSV 这个其实可以不要了，逗点 CSV 这个其实可以拿掉，因为我们这个好像 CSV 没有用到，所以我这边把它删掉。这个多的哦，逗点 CSV 这个应该用不到哦。那首先的话呢，如果我要读取它的话，主要是利用这个模组的话哈，它的名称叫 Element Tree， 不过名称有点长 ，Element 是叫什么？叫它元素的数 ，Element Tree 哈，哦。名称太长，所以我后面取一个别名叫 SET， 主要是缩短它的名称啊。当然如果你不用 element， 不用 SET， 那你就是全名也可以，只是说哇，那很多地方都要打一大串，哦，所以用 ET 好了。那里面的话特别注意，哦，比较重要的就是一个方法 ET，哦，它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方法，有点像 request 里面有个 get 嘛，那这里的话叫 pass， 诶， pass 就解析嘛，哦，解析什么呢？所以接下来后面你就给它的名称，那这个名称叫 read， 我叫102好了啊。路径我给一下，因为我现在是放在下载里面，所以我就前面一定要加上那个完整路径，所以呢把路径复制一下，然后贴到哪里？贴到这个前面，然后反斜线，哎，再加一个反斜线啊。记得哈，哦，因为这个路径都要拖一次元，所以干脆加一个小 r， 这样就 OK 了。好，那也就是说呢，我现在已经把那个档案哦先放在那一颗这个 tree 里面了，所以这个 tree 的物件哦里面就是放那个三代同堂的东西了。
从 table row 然后到14个栏位，有没有？所以等于是一个爷爷嘛，哈、哦，而、啊、row 的话有很多个 row， 很多个，他爸爸有很多兄弟啦，几个就，然后那个兄弟里面有14，每个都有14栏 ，OK 哈、哦。那所以呢，我们第一步要做什么？要先把爷爷的那一个资料全部都抓过来。所以呢，我用那个这个 element tree pass 它之后的话，会得到一个 tree。那这个 tree 的话呢，我必须要先得到爷爷的那个最这个底下的资料。所以在利用 tree 里面有个方法叫 get root， 啊 get root， 那就是把 table 整个载到哪里呢？载到 root 里面了。所以这个里面的话哈，基本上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了，其实就是把那个刚刚我们看到的这个资料有没有，其实就是把这个 table 哈整个抓过来了。那我们要一个一个解析，所以必须把一个一个 row 里面的14个东西抓出来，所以底下写一个回圈，这个回圈的话就是 for， 名称叫什么都，我叫 data 好了 ，OK 啊，它里面或者你叫 row 也可以啦，如果你要改也可以叫 row 也可以啦，反正这个名称可以自己取啊，我叫 data。好 ，in 那个 root 就是 table， 指的是爷爷那个部分哈、哦。然后呢，里面总共呢，我要把它里面的前，假设说我不要全部的栏位，我只要前三个的话，那你只要跟他讲说，哦，第一个是 data 中括弧零，表示说我要第一个栏位哈、哦。里面的资料的话就点 test， 这边叫点 test， 实际上就取得什么？取得它中间的东西，因为如果你没有点 test 哈，它就变全部取啊。如果你要这个里面的东西，那就点 test， OK， 那就取到1001。然后呢，第二个栏位就是我就是在抓什么，抓那个，因为我三个栏位嘛，所以再抓一点 test， 再抓 data 中括弧二，所以三个栏位都抓到了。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就怎么样，把它再 print 出来好了，我先不存档。我们先看一下啊，执行 print 的结果呢哈，如果抓到没问题的话，那再来就把它存档就 OK 了。执行，你会发现哦，这个出来的结果，哎呦，应该没问题了。里面的话就是从1001嘛哈，然后再来哪一个站，有多少，目前还有多少车子，哦，所以你会发现这边就是哪个编号，然后呢它哪个站点，现在有几台车可以借。我们要把清单列出来，那列出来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哈，我如果说要存档的话，那存档其实呢跟前面的做法其实还蛮像的，也是哈，就是两个步骤。第一个步骤的话呢，就是怎么样，建一个 F 物件有没有，然后再把第二步骤就是串一个 S， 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这个部分哈。先把那个资料先爬下来，那你可以利用什么，我们在云端上面的那个试题解答里面的第6页地方，这可以当范本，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